我今天好紧张哦。真的吗？对，你已经上过大大小小多少的舞台了，你还会紧张哦？还是会。为什么？就是一种要出嫁的心情。对，就是很兴奋，然后也很紧张，然后就是好的事情跟大家分享。是，那你对于那位在旁边跌倒长镜头，你有什么看法？你给我记住。对，我叫天后的公会。好，不过真的是这样，我想可能媒体朋友也一度看着你到现在，大家都能够体会阿丁的心情，因为之前然后呢在那里发展不错，也从那里出发，可是现在你从零开始要重新的出发，那么选择了 Sony， 待会再跟我们聊一下你的感想好不好？不过最重要的是这个紧张的心情一定会有，因为真的要嫁到一个豪门啊，没关系，还没签约你还可以反悔。嫁定了哈，嫁定了，那我们要请家长出来了。好，其实呢，我想业界的朋友都很熟悉啊，这个阿丽的身价不得了。那么在他需要新的东家的时候，有十几家唱片公司在争取。那为什么是 Sony Music？ 那绝对跟接下来这位人士有关系。他是我们台湾区的副总经理，也可以说是这一次呢我们很重要的媒人的角色。我们欢迎信荣哥陈信荣副总，欢迎。哎呀，原来是幕后黑手在这里啊。对，荣哥啊，首先我们要先恭喜 Sony Music 啊，阵容更加坚强，而且也真的很奇怪，阿丽你知道吗？这个是我接过最神秘的记者会，我到昨天中午才知道是你要加盟。是吗？对，因为他们就说神秘天后，我一度以为是要签熊海林，你知道吗？结果还好有 EA 哈，就是林嘛，阿丽嘛，对。后来前两天我又想，会不会是签梁小花呢？就没想到就是阿丽。来，荣哥讲一讲这是什么样的缘分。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，要讲这个缘分，其实我认识阿丽的要从我认识他的第一刻说起。是那个时候是什么样的场面呢？场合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验，就是说你认识一个人第一次第一秒就十指紧扣。哎呦，怎么可能？哇，这太随便了吧，你们两个。对，因为我们有一次在颁奖典礼的后台，然后因为他的经理人我认识，他瑞克说：“哎，过来介绍。”那时候我站到他，瑞克都叫你过来这样子啊，过来辈分这么低啊，在旁边。是，对，反正瑞克就想引荐一下。对，结果呢？然后我才靠过去，因为他穿高跟鞋。再来是因为很多颁奖礼后台其实有一些地毯其实都没有铺平。我刚靠过去的时候呢，他刚好高跟鞋用了一下，一个拐，但。本能的我就伸出手来，是想扶他，是然后我就直接就这样手就抓起来，真的就这样扶起来了，就这样子，这是第一类接触，哇，很特别的缘分哎，那荣哥的就是善意的一个扶持，就没想到阿丽二话不说十指紧扣，然后你看缘分就造就今天的合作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有没有觉得很奇妙？对，所以那个东西我一直记得啦，但是他后来知道说有这个争取他加入索尼的机会的时候，我当然也就不遗余力的努力的想要去靠近他。是，我觉得这段时间其实花了很多时间，那我也知道很多其他同业都在积极的争取当中。是，所以我们除了很有诚意的分析，也只能等待。是，我跟其他媒体朋友都在不久以前才知道，才确定，才确定。哦，对，其实这次的签约大家都很忐忑，因为大家都好希望阿丽的加盟哦。哦，你很难抉择吗？对，很难抉择。是，不行，你现在已经要签了，你要说没有啊，已经签了。对，但是当时一定很纠结了。不过我相信你，这是一个很棒的选择，而且有这么厉害的缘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在别家公司，你看你们就去不服人家嘛，对不对？